快加一加一加起来！赶快加一加一加起来！我找周哥了。拜托不要去，那个很危险，万一受伤了怎么办？不要去了，不要去。没关系，亲爱的，有我在，一切都会没事的。不要，我不会受伤的。不要去，不要去，很危险。没关系的，这是最需要我。不要去，很危险，不要去。不行，我一定要去。不要了，我一定要去，不要拦着我。不要去，不要去。时间快不够了，乖，帮我照顾好他们两个。等我回来，